当地时间26号，美国大部分地区继续受到冬季风暴影响。据美国全国广播公司报道，本轮冬季风暴已在全美造成至少55人遇难。此外，截至美国东部时间26号上午，全美仍有约6.5万家庭和企业断电，数千架次航班取消或延误。 这场席卷美国的冬季风暴是近年来最恶劣、覆盖范围最广的极端天气之一。其中，纽约州受灾最为严重。截至26号上午，该州已有至少27人死于这场冬季风暴。而位于该州西部的布法罗市更是遭受45年来最严重的暴风雪袭击，部分地区的降雪量达到127厘米，导致地面交通陷入瘫痪，一些救援车辆也无法进入。 当地气象部门预计，布法罗及其周边地区27号还将有大约30厘米的降雪。我们曾一起经历过无数次考验，本轮风暴的严重程度是前所未有的，堪称本世纪之最。我们正在采取联合行动应对这场危机。本轮风暴已经构成了危机。除纽约州外，俄亥俄、科罗拉多、伊利诺伊等州也继续受到这轮冬季风暴影响。从23号至26号。 全美有超过1.3万架次航班被取消，从22号到26号，有超过100万美国家庭和企业遭遇停电。此外，冬季风暴还对供水系统造成影响。今年夏天遭遇供水危机的密西西比州杰克逊市，因低温影响供水系统，再次出现水压不足的情况，导致当地一些居民家中断水。